陆锦，你恋爱了。学姐，学姐，就是一个小弟弟。小弟弟，弟弟也不是没有好处。别嫌年纪小，永远的一号。长得真好看。我不穿最好看。毕竟身强体壮。跟姐姐比，你套路还是少了点。哇，学姐果然是又美又甜。小弟弟就是好看。学姐，我想。想什么呢？我们之间关系很纯洁的。这小学弟呀、啊，真粘人。因为学弟热血沸腾。